友方同学联合小学辩论邀请赛入边有十二队参赛队伍，入到冠军赛就有两队，即系话我哋系头六分一啦。友方同学今日我自问我哋两队辩论技巧都唔错过，咁即系话我哋都几犀利啦。咁我哋睇翻今日啦，香港我哋无论心理抑或系生理方面，我哋都系排全球头六分一。咁点解今日我哋唔算系幸福啊？友方同学，我哋辩论比较叻，等唔等同我哋幸福啊？友方同学，我答完你到你答我啦，你哋系咪嬲我啊？友方同学，我想问一下，今日我嬲唔嬲你同呢个辩论比赛有乜嘢关系啊？友方同学，俾你答我啦，你究竟嬲唔嬲我啊？友方同学，不如做咗正经嘢先嚟，依家打辩论比赛唔好玩啦。友方同学，今日我哋香港儿童点解唔幸福？依个世界上有咩地方嘅儿童系幸福噶？友方同学，今日我再重申，今日嘅辩题香港儿童真幸福，唔系香港儿童比其他国家儿童更幸福。请你唔该你就将根据香港嘅实际情况论证辩题啦。睇嚟你今日唔答我，你哋系咪嬲我？睇嚟你真系好嬲啊！不过唔紧要，因为我哋唔嬲你。虽然喺咁多嘅客观条件底下，大家作为对错队伍，系我哋系最后进入冠军赛嘅一份子，大家好应该嬲对方。大家质疑咗大家咁耐，不过唔紧要啊！我哋明白友谊第一，比赛第二。好啦，正如今日友方同学见到好多客观条件。香港比其他國家兒童生活條件比較好，你就咁樣斷言話香港兒童真幸福，你有咩依據？嗱，咁有方同學今日覺得香港兒童仲未夠幸福，咁香港仲差啲咩先叫幸福呢？我方一再重申，幸福是一种是因人而异，是主观感受，根本就不是要跟其他国家来比较。请友方同学你再讲一次，到底有什么依据证明香港儿童真幸福？友方同学，今天我们不跟其他国家比较住先。友方同学，我们现在还差些什么才叫幸福？友方同学，你说今天我们不幸福，那我们怎样才可以做到幸福啊？我方从来没有说过香港儿童不幸福。友方同学，那你是不是今天承认了这个辩题了？友方同学，我们提出这些数据，我们只是质疑在这些贫穷线下的儿童、贫困的儿童、单亲家庭里面的儿童，他们是不是真的幸福？友方同学，今天我方的一副和主编讲过什么是真的，真的代表很幸福。今天友方同学承认了今天我们是幸福了，为什么我们依然算得上是真幸福呢？真幸福的真字只不过是一个助语词来的。友方同学，你如何衡量好幸福啊？友方同学，我们今天可以见到香港的儿童生活比全球六分之五的人口更加好，为什么我们今天不算真幸福呢？或者香港的客观条件好，的确是比其他国家好，那是不是代表每一个人是不是有一个免费的身体检查，有廉价的牙科保健，就一定要感到真幸福？友方同学，你一直在论，今天论证就是在政府，你到现在都只不过是跟我们说香港儿童要知足，并不是香港儿童真幸福。友方同学，今天我们从来没有讲过香港儿童要知足，我们只不过说有些香港儿童他们不知足，但不代表我们不幸福。友方同学，其实你今天自我矛盾，你上次跟我们说我们应该要身在福中，要知足，但问题你现在又跟我们说我们并不需要知足，那友方同学你究竟是想怎样呢？友方从来没有说过我们是要不知足。友方同学，我想问你怎样衡量真的程度？友方同学，今天我方的主辩一副和我自己拉自由辩论环节讲过什么叫做真，真是只不过一个助语词，是代表很幸福。友方同学，今天你们自由辩论环节都承认今天我们香港儿童是幸福，为什么你今天依然要反对这个辩题？今天友方同学一直都未能够证明真幸福，到底这个真字是为什么？今天友方同学作为正方连定义都解释，多谢各位。聯合國兒童基金會指出，世界上有六分之一的兒童從事童工勞動，當中很多都要在煤礦工作，從事同化學品有關又或者要用到危險機械的工作。在泰國，衛生部指出童妓佔泰國賣淫人士的四成。另一方面，世界衛生組織估算全世界大約有4000萬的兒童遭受到父母虐待和忽視。